丽儿，王青山刻意挑在日落之时飞升，就是为了利用这琉璃壁来把黄昏的光投射到撒了金粉的铜镜上。 再聚集到王青山的身上，远远一看，他就成了金身。于是趁大家都在低头拜别，分雷手便正好有了时间偷梁换柱。没想到这么简单的障眼法，却把大家都给骗了。难道蝉蜕登仙之事全是假的？这都是掌门安排的，我只是照做而已，不能怪到我头上啊。哎，这个朴二皇。 还在装傻呢？哦，对了，我应该叫你旺福的爹吧？还是金元盟奔雷手，星雷啊？你们现在就可以派人去查看一下，这金身背后有一个黑色的掌印，就是这位奔雷手的成名绝技。 我猜测，这个王掌门呢，与这个贺兰烟女子有情，之后啊，便有了私生子。可灵山派又不得娶妻生子，所以贺兰烟威胁要离开。可是青山掌门呢，又舍不得自己的孩子，便设好了一个局。但是这个局，偶然间被你知道，恰好你还发现王掌门察觉了加州有金猿盟余孽的痕迹。 于是你就动了除掉他的心思，顺势就给他出了这个主意。这样能行吗？那个女人几次三番来闹，若不依她，恐怕全门派上下迟早会知道这件事情。到时候声誉有损，暂且不提。万一几个弟子闹僵起来，要您退位，那那个时候…… 那就什么都没有了。王掌门既舍不得财产，又舍不得儿子，于是你俩一起谋划，又流入尽，制造了这起当众肉身化金身的戏码。原本三日之后，掌门等你自学将他唤醒，谁知道等来的却是致命一掌。之后，你再以金箔涂身，掩盖你的五毒掌。掌门身上果然有个掌印。 是你杀了师傅？怎么别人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的？我跟你们讲，这些，都是那个人的臆想。我还没有说完呢。哎，王守清，掌门留下的那句真言，可否借我一用啊？嗯、王掌门呢，原本想把。 灵山派留给他六岁的私生子，所以这个“石”字呢，与其他的字迹不符，并且这张真言是有被裁剪过的。我猜应当是裁去了最重要的一句：“其母姓贺兰。”你故意将消息透露给旺福表哥，又在祠堂装神弄鬼的引起火灾，无非就是怕这三个徒弟发现什么细节吧。你十几年来从来没有想过旺福，直到杀人灭口。 终于想起被你遗弃的儿子，你还真是个好爹啊！你只不过是想扶他上位，将这灵山派控制在自己手中罢了。爹，真的是你吗？故事说的不错，可惜呀，哼，可惜我还是没有证据，是吗？ 昨天贺兰的名字一冒出来，你就担心此事会暴露，于是连夜赶去他家，想除掉他们母子。我们早就在他们被子上涂了白红汁，一旦洗手便会变成黑色。伸出手给大家看看吧。为师父报仇！ 阎王，王德斌，劳烦你们先看顾一下，我这叫飞鸽传书。 找人押送他回百川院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还有什么要对旺夫说的吗？这个废物，他也配！狗东西！